如今的玩家在选择自己喜欢的游戏时，画面表现是非常重要的因素，第一印象感觉不好，自然没有太大兴趣深入了解玩法。即使是追求严谨的历史模拟玩法类的游戏，也会尽可能的追求画风精致。本期我们回顾的却是当今众多作品中的一棵奇葩大树，这个品牌至今已有超过40年悠久历史，游戏从来没有让人眼前一亮的内容，主要表现形式是满屏幕的文本数字，评价口碑却是极端分化，不喜欢的玩家绝对不会多看一眼，喜欢的粉丝则是每代必玩，长时间沉迷，经常是再来一场就睡觉，直至天亮。这就是足球经理系列。时间回到上世纪80年代初期，家用电脑游戏开始起步发展。由于图形显示技术还不发达，适合用文字表现且允许思考时间的模拟类玩法非常流行。例如我们熟悉的光荣公司，就是在1981年推出首部作品《川中岛核战》。不同单位的移动和战斗都是用各种颜色块来表示。足球比赛模拟游戏同样在这个时期出现。1982年，英国公司 Adaptive Software 推出了首部足球经理，设计师是凯文·汤姆斯。本作采用当时英格兰足球联赛为背景，玩家选择一支球队，从第四级开始通过努力逐步升级到第一级别，你可以不受任何限制进行多个赛季。此外还有足总杯比赛，本作并没有得到官方授权，所以球队和球员以近似名称形式登场，每个球员只有两项数值，技术和能量，前者代表球员能力，后者则表现体力状态，根据比赛双方的总数值模拟出比赛进程和结果。游戏用色块和线条形式展现出带有 3D 效果的比赛场面，只有进球或重要射门时才会出现，其他情况只是简单显示球员和比分，玩家不能通过操作手动影响比赛。玩家还需要平衡财务，计算每周的收支，可以选择银行贷款等操作。本作还设计了简单的球员转会系统，会随机出现不同球员供玩家购买，同时也可以将自己的球员列入待售名单，游戏进度可以随时保存。另外还有编辑器用来修改球队和球员名称。尽管现在看来游戏的功能非常简陋，但已经实现了足球经理玩法最核心的内容，这在40年前实属不易。之后又推出了几款续作，最后一部是1992年的足球经理3，这一代更换了游戏设计师，导致口碑大幅下滑，最终系列发展暂时告一段落。与此同时，另一个经典名字也诞生了，同样是在英国的科里尔兄弟，在经过6年时间的开发后推出了冠军足球经理。游戏初代版本并没有掀起大的波澜，不过还是得到发行公司多马克的赏识，加上从1992-1993赛季开始英格兰足球顶级联赛改制，也就是我们现在熟悉的英超出现，这个全新的赛事对商业合作更加开放， CM 开始得到球队球员官方授权，正式跨入专业足球模拟游戏领域。从系列第二个版本冠军足球经理93开始，游戏在球迷群体中迅速流行，兄弟二人也在1994年正式成立 Sports Interactive， 简称 SI 社，每年都在不断壮大的开发团队的帮助下继续改进游戏，在后续版本中进行增量功能和数据更新，获得了同类游戏中最深入逼真的良好口碑。原来的发行商多马克也因为 CM 获得不俗收入表现，最终被巨头 Eidos 收至麾下。在大厂的宣传支持下， CM 陆续得到更广泛的资料授权。1995年底博斯曼法案让球员转会成为常态，在游戏中也很快得到体现。此时的 CM 已经有了非常完善的足球运动模拟体系，包括比赛、训练、转会等内容，详实的数据堪比百科全书，然而却没有任何赛场画面，完全依靠文字描述向玩家展示信息。国内玩家开始流行 CM 是在千禧年，当时家用电脑迅速普及， Eidos 在国内发行商伙伴第三波开始推出正版 CM。 我当时最早玩的版本是冠军足球经理9000，刚看到游戏画面时简直没有任何好感，但开始玩就停不下来。之后推出的冠军足球经理0102可以说是文字型足球模拟的巅峰，优秀的玩法表现加上对电脑配置要求极低，被很多玩家誉为一代神作。天然互动代理发行的中文正版绝对称得上物美价廉，时至今日仍然有大量爱好者重温回顾，还有人制作了当今最新球员数据 MOD。 然而接下来开始了开发商和发行商产生分歧最终散伙这个在游戏领域非常俗套的剧情。2003年3月发售的冠军足球经理4，游戏系统有了很大变化，特别是首次在系列中加入了比赛模拟画面，玩家可以在俯视角界面中看到棋子一样的球员在场上奔跑、传球、射门，但是玩家对于全新的画面表现并不买账，这就像回合制策略游戏的战斗画面一样，既然不能手动干预结果，那无论用什么方式展现都是走过场浪费时间。另外全新的画面效果让游戏硬件配置大幅提升，以往用廉价电脑非常流畅的体验不复存在，加上发售初期 bug 较多，
玩家更愿意继续玩老作品，而不是选择新作。2003年11月发售的冠军足球经理0304是 SI 社最后一次与 Idos 合作，从此系列的发展进入到新的篇章。 SI 社作为开发商，始终拥有引擎、数据等足球模拟游戏最基础的核心内容，而发行商 Idos 则保留了冠军足球经理游戏名称。这两者究竟谁更重要，这也是吃瓜群众喜闻乐见的内容。 Idos 选择了另一家英国团队 Beautiful Game Studios 继续推出 CM 系列作品。2005年5月，冠军足球经理5发售，尽管凭借发行商的实力拉到了足球领域巨头阿迪达斯作为合作伙伴，但游戏本身并没有引起大的反响，这也和之前 CM4 口碑不佳有一定关系。新的 CM 游戏经历几代发展后逐渐沉寂，之后转型到移动端也没有取得突破。2015年9月推出最后一部冠军足球经理16，从此淡出江湖。回头来看 SI 社这边，2004年2月团队和日本老牌厂商世嘉达成新的合作发行协议，还购买了之前被尘封十几年的 Football Manager 名称。世嘉在足球模拟游戏领域同样有着极佳口碑，早在1996年2月就推出了 G 联赛创造球会，之后几部作品在日本有着狂热的粉丝群体，国内也有大量爱好者，但游戏内容主要以日本地区为主，而 SI 社则拥有欧洲地区的庞大数据库，两者合作可谓是珠联璧合。2004年11月5日足球经理2005发售，玩家给予本作极高的评价，普遍认为这才是曾经留下经典回忆的真正续作。从此这个重生的系列每个年末都会推出新作，成为众多足球爱好者翘首以盼的年货。2006年4月世嘉正式收购 SI 社，经过多年的发展，足球经理系列逐渐成为这个领域不可动摇的王者。除了前面提到失去灵魂的 CM 系列，还有 EA 的非法 Manager 系列，科乐美的胜利是一人策略版，甚至世嘉自己创造球会系列都已经陆续退出玩家视线。与这些同类作品相比，FM 游戏的画面表现甚至算是最简陋的，但凭借独一无二的匠心之作，让无数忠实粉丝沉迷在其中不能自拔。 SI 开发的足球经理游戏最令人称道的就是庞大的球员数据体系，早在上世纪90年末期，开发团队就积极联系各俱乐部球迷领袖，从而获得球队球员信息，不仅有现役成员，还有值得挖掘的潜力新秀。这些热爱自己队伍的球迷会根据球员表现给出各项能力数值，随着游戏知名度不断提升，越来越多的爱好者加入到游戏球探这个新颖的活动中，让 SI 社的球员数据库越来越完善，为足球模拟玩法的成功打下了良好基础。游戏球探的规模目前已有数千人，涵盖了几十个国家多级别俱乐部，其专业程度得到广泛认可。2008年英超俱乐部埃弗顿和 SI 正式合作，使用足球经理游戏数据库作为球员转会工作的参考。 FM 不仅是一款优秀的游戏，也具有一定专业工具属性。长期以来，足球经理游戏始终把玩法重点放在带队比赛和培养球员这两方面，像同类作品中出现的建设球场、商业扩展等内容鲜有涉足。玩家真正能够以主教练这个身份体验游戏，并且有大量助理、医生、梯队教练等角色以智能形式提供帮助信息。对于喜欢足球运动的玩家来说，这种可以充分思考、代入感很强的回合制体验是非常令人沉迷的。获得顶级赛事冠军，或是亲手把菜鸟新人培养成世界巨星，有着巨大的成就感。不过这个系列也令很多玩家望而却步，首先就是你需要对足球比赛技术和现实中球员非常熟悉，像古典前腰、节拍器、抢球机器、九号半、伪九号、影子前锋等战术位置，普通人看到肯定一头雾水，而对于 FM 玩家可以说是如数家珍。其次就是开头我们提到的游戏画面，虽然系列新作中已经出现了类似非法游戏的 3D 真实比赛模拟，但实际效果很一般，去应用商店看 FM 的游戏截图就知道了，根本没有任何酷炫的场景，只有表格形式的满屏文字数字，相信有不少人第一眼就被劝退了。时至今日，足球经理仍然坚持自己传统硬核的游戏风格，在电脑、主机、移动端等平台都有着大量的长期粉丝。在游戏界追求各种华丽效果和保姆引导的环境下，这壶几十年的老酒相信还会继续焕发出陈年芳香。传播游戏文化，共赏第九艺术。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可以点赞关注支持一下，您的支持就是我们更新的动力。这里是喜欢碎碎念的黑猫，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